芋泥球、凤梨酥，各式糕点，内行人都知道。来到基隆，左手拿里糊饼店，右手拿连珍糕饼，才是不虚此行。但是大大公告贴出来，真诚感谢多年来客人的支持。不过两间名店吃不消，真的要来涨价了。大概没清香，还怕我严重？大概来快点，三姐，阿姐买 T 衫，我 T 衫我连接不整整。你看老阿公，我们那个我姐两天，我们那个两天讲哎。上游厂商涨价，下游糕饼店再不涨都没钱赚了。所以从十二月起，连珍糕饼的雪花糕、草莓系列产品和十一年都没涨价的招牌芋泥球都要调涨5到20元。而里糊饼店则是从十二月八号开始，每样商品涨3到5元。但究竟民众买不买单？会的，好吃就过来啊。我觉得会，因为它蛮好吃的。然后我觉得5块钱其实还好，因为现在很多物价都上涨了，所以涨5块对我来说是小事。原物料上涨，就连老字号糕饼店都躲不了这波涨价潮。虽然民众一致认为只要好吃就会来买，但是日后如果要买饼，荷包恐怕就要再捏紧点了。三立新闻林俊豪来自基隆采访报道。